可雷杰普却愣在了原地，他似乎察觉到，从一开始卡伊娜就在回避和他接触，他精神洁癖的秘密只有自己知道。难道卡伊娜一开始就在隐藏自己？卡伊娜给他的感觉就好像活了几辈子的人精。可这个想法一出，他立刻否决了，怎会有如此荒唐的事情呢？于是他做出了大胆的决定。他看到由于道路不平，卡伊娜穿高跟鞋很容易摔倒，基德雷动了恻隐之心，他主动牵着卡伊娜的手，表示请她忍耐到这段路结束。卡伊娜错愕了，会不舒服的应该是基德雷才对啊，他这是怎么了？就这样俩人牵着手走到了入口处，可是当女仆出现时，他们俩刻意保持了距离，但这个距离也太夸张了。之前一起去花园的时候，俩人还显得挺亲密的，谁知就在这时，卡伊娜竟然对他下了逐客令。基德雷原本想陪他一整天的，可是眼见卡伊娜要赶走他时，基德雷的脸上却露出了意味深长的笑容。谁能想到前世在公爵面前如同舔狗的公主，如今竟然连续5次拒绝了对方，而公爵竟然变成了迷弟，不仅在公主面前单膝下跪，还亲吻了她的手掌。基德雷特意推掉了很多事，只希望能好好和卡伊娜待一整天，谁知卡伊娜却突然下了逐客令。尽管他还想坚持，但卡伊娜却让他不必勉强，还说下次再邀请他过来。基德雷听后笑了，他表示很期待公主的要求，紧接着竟然在卡伊娜面前单膝跪地，轻轻地挽着卡伊娜的手。卡伊娜十分尴尬的想拒绝，但基德雷却说这是他的荣幸，随后吻在了他的手上。对基德雷来说，能够用双唇触碰卡伊娜的皮肤就是他最大的荣幸了。基德雷心里很纳闷，难道是因为公主不舔他了，才让他对卡伊娜的神秘产生了好奇？只是他真没想到公主竟是如此坚韧的人。不管如何，现在的卡伊娜举手投足剪刀，深深吸引了他。随后他起身向卡伊娜告辞，谁知这时雷杰普突然来到了房间，他语气傲慢的开口道：黄姐，我找了你很久。随后瞥了眼旁边的基德雷，轻蔑的打了个招呼。基德雷礼貌的向皇子行礼。雷杰普说自己是来找卡伊娜喝茶的，但卡伊娜明显感觉到雷杰普是听说基德雷来了，故意过来找基德雷碰面的。雷杰普虽然得到了号称粮仓的梅文斯侯爵的支持，可是他的竞争对手海里因却拥有多个军事家族的支持。雷杰普想当上皇帝，必须得到基德雷的支持，因为基德雷家族拥有帝国最精锐的部队，即便海里因全部兵力加起来都无法与基德雷家族抗衡。但卡伊娜却不能让雷杰普如愿，如果他们两人联合，基德雷就不会帮助他离开皇宫了。所以卡伊娜赶忙解释道，基德雷公爵正准备离开，雷杰普也法趁机和他沟通。当基德雷准备离开时，看着雷杰普撸着卡伊娜的场景，内心忍不住翻起惊涛骇浪。另一边，卡伊娜内心还在盘算着一步大棋，她只差一步就可以让周围卧底的女仆们彻底连根拔除。这个公主简直疯了，竟然主动吃下致命的食物。随着她晕倒的同时，她就知道自己的计划要成功了。最近为了给卡伊娜举行成人礼，皇帝给她安排了很大的财力支持，可是卡伊娜偏偏按兵不动，她在等待一个机会，一个让女仆们预谋做坏事的机会。终于这天机会来了，女仆们送来了曲奇给卡伊娜当点心。贝拉接过点心后，正准备给卡伊娜时，突然惊恐无比，这可是坚果曲奇，他们难道不知道卡伊娜对坚果曲奇过敏吗？他本想去帮卡伊娜换掉，可卡伊娜却笑着阻止他，表示自己吃这个就挺好。贝拉还想阻止他，但卡伊娜却淡定地拿起一块，他知道自己只要吃下坚果曲奇就会休克晕倒，但他要的就是这个效果。贝拉直接懵，公主这是在玩命吗？不过在他吃下之前，他同时吩咐贝拉去给雷杰普送去茶点，还要让他装作不知道茶点里面有坚果曲奇。很快卡伊娜吃下曲奇后晕倒，安妮及时通知了御医，还将这件事报给了皇帝。雷杰普得知后立刻冲到了卡伊娜的房间，在经过御医的救治后，卡伊娜总算脱离了危险，但雷杰普直接拔出了宝剑，对着那些女仆开始发飙，不管他们是有心还是无意，让卡伊娜吃坚果，他们就已经是死罪了。曾经卡伊娜的母亲就是被人用坚果害死的，他们也想害死卡伊娜吗？在雷杰普的逼问下，终于有女仆说出了真相，原来这次的始作俑者又是莉迪亚，就是之前害卡伊娜被烫伤的女仆。她虽然是本曼家族的人，但雷杰普也不会再留情面。当他准备下手诛杀莉迪亚时，皇帝突然驾到，雷杰普只好扔掉宝剑，乖乖地跪在了皇帝面前行礼。他当即下令将所有女仆进行鞭打，然后将他们全部赶出去，永远不得进入都城，同时还提拔贝拉为总管。卡伊娜的计划成功了，可这时皇帝瞥见了一旁的雷杰普，瞬间联想到卡伊娜最近的悲惨遭遇。虽然卡伊娜命大都挺了过来，但他深知雷杰普才是幕后的操盘手，所以他下令雷杰普闭门思过，在认识到自己错误前绝不允许出来。这就意味着只要皇帝没有消气，雷杰普永远别想出来了。当贝拉来到公主房间时，却发现卡伊娜居然笑盈盈地看着他，他这才明白一切都是卡伊娜设计好的，只不过这只是卡伊娜计划的开始，下一步他可要在皇帝面前好好的为雷杰普求情。亲弟弟竟然下毒谋害姐姐，当他被皇帝禁足后，
姐姐竟然连跪3个时辰为他求情，你以为公主是个傻白甜吗？她可是帝国第一谋略家，就连皇帝都在她的算计之内。自从雷杰普被禁足后，卡伊娜就开始安慰贝拉。她知道贝拉曾是雷杰普的人，但卡伊娜表示，贝拉效忠于他，并不是对雷杰普的背叛，反而是另一种尽忠方式。雷杰普平时太意气用事，没有卡伊娜的帮助，他绝对无法当上皇帝，更不会授予贝拉爵位。贝拉的妹妹们即将被家族嫁给丑陋的贵族，贝拉只有获得爵位，才可以将妹妹们救出苦海，而这一切贝拉全都可以给他。而卡伊娜之所以选择他，也是看出他们之间有相似的经历，所以更能设身处地为对方着想。贝拉听后痛哭流涕，发誓一定会誓死效忠卡伊娜。收获了卡伊娜的效忠，贝拉立刻换上了最朴素的裙子，她要开始下一步计划。她来到了皇帝的门前，连续跪了6个小时。她来此只有一个目的，就是帮她那个不成器弟弟求情。来这里求情的不止她一人，还有支持雷杰普的贵族们。可是他们的出现反而让皇帝越发的厌恶，就是因为雷杰普的暴力性格，害得卡伊娜吃了太多的苦。虽然贵族集体求情让皇帝感到压力很大，但他们这样做反倒让皇权受到了挑衅。正当他要下令严惩雷杰普，可就在这时，总管突然冲了进来，说卡伊娜突然晕倒了。虽然雷杰普的军师察觉到了此次事件的不同寻常，甚至推测出公主吃曲奇中毒也是他自导自演的，不过当下的情况还是得先救出雷杰普才行。于是他带领贵族们再次向皇帝恳求，看在卡伊娜为雷杰普求情都已经昏倒的份上，希望对他从轻发落。皇帝终于松口了，将雷杰普的禁足时间改为了10天。不过卡伊娜的昏倒当然也是在演戏罢了。他告诉贝拉，刚刚的一切都是皇帝对他的考验。对于雷杰普而言，无限期禁足就代表废除继承权，但以皇帝的性格，真要废了雷杰普，会直接下达明确的命令。他这么做是为了考验卡伊娜会如何处理这件事。正当他们说话时，总管突然带来了皇帝的圣旨，卡伊娜将从此走上开挂的人生。傻白甜公主秒变心机女，借着陷害弟弟的机会，成功获得帝国最高的权力。可这仅仅只是开始，她将用自己的美貌征服一切。就在刚刚，卡伊娜用精湛的演技成功打动了皇帝父亲。皇帝特地下令，从今天开始，由卡伊娜代替弟弟雷杰普管理皇宫内的宫女。她开心地接过了代表权力的钥匙，眼眸闪动出意味深长的神色。这把钥匙一直是由历代皇后掌管的，她将钥匙紧紧握在手中。这一刻，她彻底摆脱了提线木偶的称号，但她还要拥有的更多。接下来，她要做的第一件事就是将奥利维亚提拔为自己的贴身侍女。之前基德雷家族拒绝将奥利维亚进宫的命令，他们不想让奥利维亚成为雷杰普手下的人。不过现在不同了，卡伊娜的命令直接代表了皇帝。其次，在基德雷家族看来，卡伊娜并不是雷杰普阵营的人，奥利维亚是小说的女主，只要掌握了她，就成为了卡伊娜最强力的王牌。除了这件事以外，卡伊娜还准备趁着雷杰普禁足的10天里，去他那里搞点挑拨离间的事。虽然行为有些不耻，但一旦成功了，他将获得更大的权力。于是他来到了皇子府，用十分可怜的表情说道：“我特别担心雷杰普，可以见他一面吗？”面对宛如天使般的公主，骑士们瞬间惊得羞红了脸颊，他们尴尬地表示不可以，但私下却在交头接耳：“公主来见弟弟怎么了？你看公主多可怜啊！”旁边的军师杰诺一脸黑线的吐槽：“这帮家伙被公主简单的撒娇就能轻易征服了。”他真是替雷杰普感到惋惜。公主看到杰诺过来了，主动向杰诺道歉，都怪自己太担心雷杰普，这才冒昧冲撞了大家。杰诺表面笑着解释说雷杰普一切都好，其实内心在怒骂公主厚脸皮，明明是他害得雷杰普被禁足，居然还跑过来猫哭耗子。